OK， 好。我已经读到1655年9月25号，即只讲因即个加子孙斯瓦的瓦斯号落雨了，写一张批要送去平湖，即张批主要是要通知因一寡代志，就是讲对此地已经有接续载一寡糖去我拄则看到即个词叫做陆续啦我咧查讲陆续伫台语安怎讲？就是台语无即个词但是你若看 Embry 啦、Marino， 因都拢有直接即个词的发音就陆续嘛直接。但是台语其实无人安尼讲煞接煞接，就是讲对此地煞接还是接续已经有载去一寡糖。我就是安尼翻加上现在即只加入船所载去的230箱合计交互大船 New Andreessen 号运往巴达维亚的糖是1850箱，会当讲陆续袂？会使，当然会使。若敢若日文足侪词，你嘛是直接念，比如讲啥物，我一下子也想袂起来足侪词你嘛直接念顾着大家拢知影意思好。加上现在即只加入船载去的230箱合计交互大船 New Andreessen 号载去巴达维亚糖是1850箱，以后毋免搁再糖去互该船，但是还阁必须对 Pelican 号一旦该船到平湖时，还阁对 Pelican 号装上约70 Laston 的涂炭。迄时该大船 New Andreessen 号要载去巴达维亚的货物都已经全部来装好势，预计会当伫咧10月底炸着日本送来批，如果迄寡批会当及时送到会当出发航往巴达维亚。迄只 New Andreessen 号如上所述，若是准备好出航的代志，迄只快艇斯瓦滕布尔号就要落雨，并且要装上要载去波斯的糖，为此一定要全力以赴，不得稍待袂当伤太慢待，我查一下待。待读做待我拄则读着，应该是待怠慢怠惰不变单啦就是叫做待就是要为此爱全力以赴不得稍待，即个稍是敢读做稍。稍读做扫，也就是扫淡薄溜就是扫。或者是俏，或者是草，就是小可冷，就是小可冷静的意思，叫做草，毋捌听过。渐就是俏。讲起来，即其实台语已经无安尼讲我来查一下，台语大书顶有用即字无？稍待，即个稍。巧，优秀巧，就是拄则即个巧即个音巧，或者是悄小可的意思天悄光，巧，好，巧。淡薄溜小可五角韵大五角是五句啦五句放做五角丰收五角韵大叫做扫，或者是扫淡薄溜巧。好，少青分的一个词不得乔呆，不得乔呆，我白斗啦因为遮侪音我毋知要用对一个音，
好，为此无需全力以赴，不得交代吼。好，安尼。好啦，但是平常时讲话袂即种讲法啦吼。来，我过来讲只即段，就是迄只 New Andreessen 号吼，若是准备好要出航，迄只快艇斯瓦滕布尔号，就爱紧来落，就爱要落号，并且要载去波斯的糖吼，甲紧甲装起哩吼，袂让小停，袂使小去台湾，讲台湾不得。乔代吼，好啦吼，袂当小延前着啦吼，爱较紧诶吼。伫迄个边途诶阵 ，Connick David 号就会当继续停留，踮咧遐继续踮遐休困。现在为着快艇 SWAT 将迄几盒迄个琥珀来，琥珀，我查一下什么叫琥珀。琥珀读做琥珀哦，琥珀，琥珀。若是有可能，就必须将迄几盒琥珀先载来互阮，就踮咧送货单顶头写甲介绍每一磅7号吨到13号吨的即个介绍写后面吼，伫咧送货单写后面吼。因为此地有人有需求即类的货物等等，详情请参阅该批吼。今仔日上午，长官阁下伫咧佛罗摩萨议会里提起讲，关系着要派大船 New Andreessen 号做本柜第一帮船去巴达米亚，以及关系着要为着快艇斯瓦滕布尔号落号甲装号一寡要点，以及对此商谈的详情，请参阅决议录。今仔日阮收到政务员 David Hartover 对荷伯人寄来一张批。速期本个月18号，讲迄边的状况袂歹。伫塔利姆社吼，最近发生一桩真意外的人命案件，经过情形如下，咱来看吼，倒安尼，咱来看嘛。该社的人知影讲有几只鹿仔来到水边，因着规定去遐要掠鹿仔，其中有一个人叫达巴拉，一个长长的草网来发箭吼，来发箭射鹿吼，却误中，然后误射着另外一个原住民叫做达哈西哦，致到伊过当日就重伤死亡。哈特沃就将上述达巴拉该收禁起来，现在用这只高野船押送来遮，同时也押送一个新仔人代工来，因为认定讲伊杀死了伊一个公司啊，杀死了伊的公司啊吼。关系此案，政务员 John Moore 将会提出详细报告，因为代志发生伫伊的地区呢。公司啊，咱较早捌讲过啦，但是我已经佫袂记啊。公司啊，其实嘛是对别位早来的洪家英先生伊有鬼说吼，啥物叫公司啊？我嘛真正袂记，我看卖吼，公司啊。公司啊，
即个字排斥啊，即个词啦排斥啦，因为伊是伫伊 Facebook 内底讲鬼蛇的吼。我看我要安怎找才找着。哎呦，真厉害！即马 Google 吼，伊嘛是 Google 进前去互 ChatGPT 拍甲东倒西歪吼，所以即马你若用 Google， 伊头前拢会用 AI 吼，摘要就摘要吼，用 AI 摘要。无爱讲，较早拢听到刻一寡有诶无诶广告嘛吼，即嘛会听吼。因为你今日秀一寡，你根本毋是你要找诶物件，你就心内规巴肚好嘛吼。我即嘛用台湾数公司啊，台湾数吼来查就有啊吼 ，AI 调讲公司啊，伫台湾历史上通常是指17世纪到19世纪初进入台湾进行商业活动甲殖民统治的欧洲商业公司，其中上有名的是荷兰东印度公司甲西班牙人。即寡公司，这安尼对啊毋对啊？看起来毋对啦吼，看起来这毋是正确的这种规则，因为这家公司啊，毋是指一个公司，毋是 company， 这家公司啊，其实是指个人啦吼。你即马伫咧荷兰，即个地兰野城日志顶头看到的公司啊，其实毋是指即个东印度公司啦吼，所以无效。好。差不多我会记的就是差不多是新罗的意思啦吼。好，所以这只命案吼，其实应该是算两层啦吼，因为两个人来嘛，一个是原住民吼，因为放钱去误杀着家己的同胞，另外是一个新仔人甲一个新仔代工吼，剁工吼。代工啦，歹势代工，杀死伊个公司啊吼。9月26礼拜日，我拄则食暗顿食伤饱，歹势腹肚肚肚。即个台湾港岛9月26礼拜日，即个台湾港岛现在应真大，早起平静，下晡冷风继续对北方强烈透来。地到加入船苏瓦的20号受阻挡，无法度出港。今仔日有6只篷船对西南沿海来到遮，坐246个大埔，再来下日号71捆的粗纸，115担的盐，249个铁花，2056稻米，80袋空间布，61篮地米，一担地。无共单位，但是拢是地米，一担地米吼，3000袋遐14个毋知啥物物件漏交去，260个糖花，73斤油，40包鲜奶薰草，18领草树，15支条啊，13担水牛婆，8袋广东丝布，1袋茴香，甲4罐的老酒，伊是写荷兰文吼。LOOTCHIEUW， 伊讲可能是老酒，翻译的写讲可能是老酒。9月27拜一，北风真强烈，继续透来。这个港岛影非常的大，海上大蒙乌阴大蒙，暗时啊风力大增强，半暝变成强烈的暴风，夹着这个大雨吼。倾盆大雨吼，倾盆大雨代表是安怎讲？就是落大雨尔啦吼，代表无啥物形容词形容大雨，还是有想着大家再甲讲吼。好，应该是做风台啊吼，9月底，9月28拜二，现在风力略啊减弱，但是冷风也是真强，对西北风吹来，这是伫写。这头前写甲后壁写就是完全袂斗久吼，
现在风力略略啊减弱，但是冷风还阁真强，对西北风出来，到底是有强啊无强？到中昼风向完全转变对西南风甲南风吹来，即个风向的转变造成海水真大，造成真大海涌，特别是即个港岛涌阁较厉害。乌阴大蒙的天气，暗时啊风平息平静无风啊完全平静无风去啊风太过啊。9月29，毋是9月29拜三着上午，依然有微风对南方吹来，天气平静，海上含即个港岛依然是波浪滚架虽然如此，迄只斯沃特瓦斯号也是出港要航往偏湖，但是因为海涌遮尔大，只好又搁转来港内。伫本个月空白，毋知几一号啦一工啦伫本个月某一日，自卑南早着派驻伫遐的士官的内批，经由陆路来到遮迄个士兵，现在又搁要转去遐咯。警官阁下着写一张批互伊摕转去交转去即个卑南着台东伫遮拢写卑南啦所以伫400年前荷兰人其实都已经伫咧台东遐有咧殖民啦伫因着，但是伫遐开发其实做了无讲介济啦咱读历史知影讲，其实迄遐开发无讲介济，因伫遐看开是伫遐主要是咱会记一开始是派一个人去遐学语言所以等于是一个初步尔，就是开始伫遐含当地原住民搬烂但是咱无啥看到讲伫遐有啥物建设啦之类的好，另外我来写一张批，要叫即个士兵摕转去甲伊讲，阮同意为着要举行东区的地方会议伫遐要建造一间新的竹仔厝所以咱知影讲，已经做即几冬啦最近即几年开始，就伫东区原来有咧办地方会议啊地方会议是一年一遍的所以伫咧东区嘛开始啊伊办地方会议的意思是啥物？意思就是讲，即只伊的原住民愿意来摕我即个权杖来接受，等于是接受我的统治就是等于是承认我的统治安尼啦所以基本这是初步啦所以因要踮遐起一间新的竹仔厝但是爱省钱爱欠啊来起毋通开伤侪钱就对啦咱知影即荷兰人足欠的也甲伊讲，因为巴达维亚派来士兵真少，所以目前对此地也袂当增派士兵去遐伊必须要用伊伫遐现在有的士兵来处理迄边的代志等等。暗时对东北方又搁透来强风，9月30拜四，透强烈的东北风，乌阴天，海上游园是涌真大。根据台湾的领港员的报告，今仔日即个港岛港口水深11尺半。9月读煞1655年9月读煞，搁来10月。我记得1655年嘛是敢若是记到11个尔，我看觅10个，我看觅11个记到9号后壁的空啊，就搁是个人无写到12个啦好，咱10月甲读到煞拜五。10月初1拜5早起约8点，阮伫厝地感受到一道相当强烈的地动，天气大平静落来。今仔日阮对即个附近的哨所收到书面的消息，讲迄边的情况良好，阮伫遐的士兵身体健康。阮也收到派驻莅林的政务员范某对莅林寄来一张批。数期是9月23号，上述
就是详细描写啦，描述一个barbarian 北港的高野村的大公，就是你写啥？barbarian 是写原文吼，barbarian， 但是我本来想讲这是毋是 barbarian 一个 barbarian 北港就是北即个海港啦吼，渔港即个船的港吼，北即个港高野船的大公。高野船是一种船啦吼，但是我嘛毋知啥物叫做高野船吼。名好，反正即个人呢叫做辛甲吼，伫鹿港的延华台市一个伊的公司的案件，即就是咱之前讲迄个案件嘛吼。咱来看伊对注脚第一条是物件偏好，因为遐欠课翻译员无法度处理考经。不过已经将伊伫顶个月22号对胡某人送来，要送来车交互阮，因为阮伫厝地有先仔翻译员，对此会当搁较清楚来甲询问啦吼。总是对伊吼，伊对一个村社导往另外一个村社即种特殊的状况来甲看，伊杀人的代志是事实咯。伫即2-3工内，将会押送含伊同做含伊做伙的另外一个新仔人来车，因为因伫遐无法度听有伊的话语吼。几工前，即个某就是反某政务员，李林政务员吼。即个某对 Barbarian 的学校教师收到，即个 Barbarian 是可能是迄个番社啦吼，迄个社叫做 Barbarian。几工前，即个某对 Barbarian 的学校教师接到报告，讲有2个投沙塔扎雷社的查某人，投沙塔扎雷吼，因含几个其他的人同齐伫因的田里被人刣死，因的头被剁走，即富人人吼，毋知影迄寡凶手是啥物人。当地居民听到即个消息，就去追赶迄寡凶手，甲因的头抢转来，但是也掠到迄寡破坏和平的人的当中的一个人，并且随甲伊刣死。某将会详细调查即桩凶杀案。透北方结束。10月初2拜六。早起非常的平静，暗时啊对东北风吹来良好的风。迄只啥物叫做良好的风？就顺的风啦吼，平顺的风。迄只一直到现在受阻挡无法度出航的加入船斯瓦特瓦斯号，就趁着即个风，搁再度对厝地用旁出港航往平湖。要4只篷船对厝地出航前往西南沿海，坐98个大波，载有下日的货物13702斤鹿仔肉，3332斤咸鱼，1263斤虾啊，2201斤蚵啊，3700斤又搁23担巴达米亚的藤，800斤糖水4袋麻啊，10担木香，10担盐，14担麻，2袋胡椒，350个油饼。1500领，又搁38捆后去的鹿皮，47担树木甲其他的杂碎。今仔日即个特劳的时阵，即个台湾港岛的港口处水深高潮，暗时啊有落一寡雨。10月3号，礼拜日，好天，下晡对东北风吹来凉风，伫新的教会里敬拜上帝日子，并且公开谨守圣餐，纪念阮的主耶稣基督。10月初4，拜一，今仔日尊贵的福尔摩沙议会开会，会中商讨关系到黄金即个计销的代志。因为现在公司将会以里尔的重量来收买黄金，
也商讨讲要如何来支付迄两只今年8月11号为公司载荷伫咧港岛失事的旁船，为着要小可补偿迄两只旁船的新仔人船主的损失，并且来支付因失事以前的运费，决定要支付迄只上大的旁船175里尔，支付另外迄只725里尔。又搁因为迄个变化无常的交割已经过去，北方已经开始透来数日，就是已经开始透北方几啊天啊，决定将要调换迄只快艇斯沃特布尔号，伫咧本国个10月21号到或者是22号，但是天气甲风望上帝允准啦，要对偏湖航来处地北边停船的所在来停泊，也决定讲赤坎浪地的筹作11艘的即个白尾，将会伫咧本国个20号，按照以前的办法进行发北。所以10月20号，美国要发北啊！上前请查阅决议录，下晡伊阁透去强烈的西北风，抵到昨日出航的迄只加入船斯沃特瓦斯，又阁必须转来停工来吼。因为伫咧即种天气甲阵风的情形之下，无法度驶到偏湖。今仔日伫咧处地甲赤坎浪区用中文甲荷兰文通过，赤坎舟啊的即个11艘的白尾，将会按照以前的办法，伫咧本国个20号伫处地台湾进行发北。10月初5拜二，平静的天气，迄只加入船斯沃特瓦斯号搁再航出即个港岛第3摆启程吼。愿上帝带领伊平安到偏湖，并且互伊只阮等足久的快艇 William Morris 号会当真紧对遐来到遮。中国国下又搁写一张批互万电 N 先生交上述的加入船早去偏湖，主要内容是甲伊讲关系着阮昨昏的决议，要调换迄只快艇斯沃特布尔号伫咧本国个21号或者是22号对遐航来处地北边停船的即个代志，并且要命令伊爱对此爱确实来遵办，但是伊必须爱好好考虑天气甲风的状况。迄只大船 New Andreessen 号必须爱像以前通知因安尼相款著爱派往巴达米亚，而 Koenig David 号著必须爱留踮咧遐听候命令。迄只避雷船 Pelican 号对归人到偏湖了后，必须爱尽量较紧对遐装满木料、材料啦，含护照派转来台湾遮。暗时透东南风，也落一阵真舒适的雨。一直到半暝，10月初6拜三，下晡透西北凉风，海上乌阴大蒙。今仔日即个台湾港岛伫咧套牢的时阵，发现水深敢若有9尺。10月初7拜四，真水的天气，透北风，顶部落小可落雨。10月初8拜五，好天，微风对西北风吹来。虽然迄只快艇 William Morris 号已经伫咧顶国个9月23装一寡糖甲茶是要交互大船 New Andreessen 号的对此地去航去偏湖，阮却一直到现在拢还袂听到任何的消息，可能是迄边的天气还袂好，还袂转好啦，还袂好好转。天气的关系所以顶个个9月23号再去要对台湾再去偏湖的物件，结果到当也无消息已经经过几工啊，半个月上午即个城堡法庭开庭，因为赤坎浪地上的即个甘蔗现在发了真好，将要收挂将要收成啦根据迄寡重要的农夫的看法，应该会当得到约4万担的糖。为此，即寡农夫需要真侪钱来支付因的工人甲其他必要的开销啦
所以呢，有一寡人已经来请求公司来贷款互因，因此今仔日伫福尔摩沙议会呢，决议阮将会尽可能来支援因。就是讲，对迄寡最近已经用糖来行清债务的人，伫因家己愿意用糖来行债的请求之下，将每一个人重新借贷价值1000两日本定元的号码来互因。详情请参阅决议了。10月9号拜六，天气如同昨昏，也犹原透西北风，上午落寡雨。阮有收到荷兰人的政务员 David Hardover 先生对遐寄来一张批，暑期本9月6号，将你知影讲，暑期的就是8月6号前一天，就是5号，伫个麦梨干社吼，麦梨干社的教堂甲军营又搁失好吼，相歹去。这是伫个短期间内第二摆啦吼。学校教师的厝嘛受到严重的损害。迄个造成即个可恶事故的人，甚至可能是放火的人，已经被其他原住民来掠起来了。交上述政务员关入去监牢呢，听取证词，关入去监牢听取证词，就是摕口供啦吼，要取口供啦吼。听候道路通行以后，就是已经取到口供啦吼。听候道路通行以后吼。Hardover 将会亲自将即个可恶的人来甲伊押来处罚。今仔日有下日的即个澎船出航前往几个所在，就是有6只澎船航往西南沿海，坐116个大埔，再有16412斤鹿仔肉，12870斤咸鱼，2099斤虾啊，1900斤。福尔摩沙丁1151斤蚵仔，50斤沙鱼油，800斤糖水，35担麻，51担盐，15担鹿腿，600油饼，170担酥木，10担胡椒，20担木香，12刀铁啊吼铁，20刀绿豆蔻粉，3篮虾仔的粉虾仔粉。有4只澎船航往平湖，坐52个大埔，再有200斤糖水、200罐三酒、2篮面粉。一只澎船航往福尔摩沙南部，坐7个大埔，再有40担盐、15稻米、80罐三酒。也有一只澎船对西南沿海来到遮，坐30个大埔，再来40担半的盐、280包280稻米1包空眼布。10月10号礼拜日，也是烧香的天气，透东北风，安息日敬拜上帝。下晡有一只澎船对西南沿海来到遮，坐23个大埔，再来155担盐453个铁饭锅，250稻米。这只澎船的船主来长官阁下面前头讲。伊讲，伊对先仔前来处队途中，经过平湖，伫平湖看见距离阮的船只无偌远的所在，有一只荷兰船。啊，我又阁袂记，即边怎讲吼？触礁帆船，进行学拢袂记啊！歹势，实在是拢袂记啊。有一只荷兰船吼，触礁。帆船平船去啦吼，伫遐坐队，船顶的人呢已经得到救吼。有一只对台湾去的较细只的船，伫因离开的2天前到遐，伊看见有几箱糖，等下我看一下我的笔记，我笔记毋知有抄无。拄啊好，我就想讲，我顶电脑记起来，叫做船跨搭吼，跨线吼，跨线吼，线就是沙洲吼，啥物外山顶做咧外线顶，即个线，就是迄个线吼，就是沙洲吼，跨搭就是。触礁叫做礁就是搭嘛吼，船跨搭，船跨线吼，
船跨达，船跨浅吼，搁浅吼，跨浅。好，所以有时爱原来是爱小记一下吼，无真正拢记伫歹吼。我来。有一只对台湾去的较细只的船，伫因离开的2工前到遐。伊看见因离开，因就是拄则讲迄只船来，迄只篷船对新仔来即只篷船吼。伫因离开的2工前到遐吼，一只对台湾去的较细只的船到遐。伊看见有几箱啊糖伫咧附近的海上咧漂浮啦吼，对。对即个情况看来，阮烦恼讲可能迄只快艇有利的木槽伫咧航空平湖岛中吼，该阵有载有几箱糖啊嘛，糖啦吼，尤其是上次迄个生仔人强调讲，因停伫咧遐的时阵，听讲有即只快艇被强烈的暴风，甲该阵的艇车突去吼，即只船就遭难咯。即个代志是毋是真实？阮伫咧艇后派伫遐的代表上设上务员万登一顿的来批，就会当知影。10月11号，拜一。今仔日，阮对一只前来处队篷船受到上司万登一顿的来批吼，对平湖社来批，数期顶9月29号。对即张批，阮真艰苦来知影讲，阮昨听到关系到迄只快艇无理木槽的船难的消息是真实的。该快艇伫咧顶9月23号航离出队了后，伫咧共9月26号去到Domination 人附近看见阮的船只的所在，因为阵风迄天无法度入港，而且即个海流吼，毋是海水已经退流吼。北风真强，过两日北风毋若无减弱，佮大真强，尤其是迄天的暗暝啊，强烈到迄2条即个梭啊吼，缆绳吼，拢煞做一个断去吼。因拍的主定拢无法度扣着即个土地吼，拢无法度抓着土地吼，所以该快一下抓袂着土地啦。我讲扣吼。我感觉用口较正确吼。该快艇就被漂往迄个危险的岛屿，就是指平湖北边的岛各属吼过屿吼，咁即个属，我看卖啊，看一下地图。平湖北边各属，你即马查地图会当看到平湖上北边有一粒岛，叫做木头树。木头树的南边有一粒较大的岛，木头树足细粒的啦吼。足细粒的，顶头敢若一个灯塔，无别项哦，阁有一间土地公庙安尼尔。伊阁有做一个算若敢若，互你船会当挖靠迄个报花吼，安尼，且足细哦。即个即粒岛头前阁有，像这是应该是迄个礁尔啦吼。无真正有岛铺出来吼，木头树应该是上北边的岛，过来是各属过屿吼，难过即个过吼，经过的过吼，各属其实可能大部分嘛伫海水的底款吼，所以无啥物件吼，完全无物件。因为大部分拢伫海水的底，足浅的啦看，因为你对卫星图看会到即个岛的形但是看拢伫海水的底的感觉吼。所以即种危险嘛，你着船驶到遮无拄好，就去踏着吼，就看搭吼。
所以该快艇呢，被飘往迄个危险的岛屿遐吼，强烈弄3-4遍了后，该船就离开吼，就破离啦吼，破离开，看伫迄个礁礁顶头吼，礁礁打礁，即个我记得会当读做礁嘛，会当读做打吼，我去查一下吼，久无看，汉字礁，读做礁甲打吼，拢会使吼。所以该船呢，就破离吼，看伫个礁礁顶头，船有一边落落吼。万登埃顿虽然讲过当日就是28号，就出动停伫个遐个船只所有的小船去遐抢救，但是呢，对该船残骸已经连一箱的糖拢抢救袂着了吼，只敢若救转来前围杆吼，前围绑索桅杆的大的固定索，一寡索啊，甲一门大炮。按照伊的看法，除了迄寡桅杆了以外，要搁抢，已经无法度抢救到其他物件咯。该快艇顶头所有的人员全部抢救上岸吼。因为即只快艇的遭难，公司损失400箱糖甲100担茶。即寡呢是处队用该快艇要载去交互大船 New Anderson 号的。上水迄张批，另外也阁有互人艰苦的消息，就是顶个月27号，伫个7月13号航离开暹罗要航往日本的便船船绰号，伫个暴风中转往平湖停泊。该便船也遭受无视即个 Williams 号一种围栏的即个状况吼，就是所拄着即种情形啦，无视即只船吼。如上述，该船伫7月13号航离暹罗了后，伫个8月24号看到片湖，9月10号伫个卡波德桑布雷啥物意思？约是伫个浙江省云岭县东边的上门松门啊吼，上门即个所在吼，会管飞渡和快艇 Angelia 号顶头的人交谈过，什么意思啊？什么叫做管？为什么讲管飞渡高纬度？毋知你晓啥？刚过个15号，因为遭遇着强烈北风，煞含该船飘落到什么里去啊？读无，而且因为严重漏水吼，收跳就是船头的跳啦吼，也看起来强要断去吼，只好赶往片湖。因有关的决议了甲日期吼，随后将会送过来。该便船装有啥物暹罗的货物，现在也无甲阮讲。公司将会因为安尼来遭受的损失，想起来嘛是袂轻啦吼。因为除了迄寡因为放伤久后去的落坡以外，阮还阁必须要听候规冬吼，一冬大吼，才会当有货物载去日本换日本订运。这安尼会互阮极其艰难吼，因为还阁无黄金对西那载过来。上述前来处队的迄只篷船载有20个查甫，再来100稻米、22纳地米。即个台湾港道根据领港员的报告，今仔日海水即个阴的时阵呢，大阴的时阵呢，水深11尺半。下晡北风继续吹来，暗时风力真强。好，今仔日读到这10月11号吼。就9月底的风台，结果损失真厉害吼！迄个荷兰人实在是我看是真衰啦吼，因为生意已经拢足歹做啊，结果即马都风台一来，都电啊都出船，都发生船难吼。即顶一回嘛是吼，顶一个风台嘛是有吼，真严重。好，真可怜的荷兰人吼，因可怜的日子嘛袂介久长啊，搁剩几年就要离开啊。
好，咱今日读到遮，感谢各位。好，多谢，拜拜。明仔载休困吼，明仔载休困。好，安尼，后日再搁继续，感谢各位，我来开房。多谢大家，再会。